第二站，所以前面已经讲完了第一站嘛，对不对？对。赞美的部分。然后那么其实本身就是21度目的礼赞文来说的话，都是有21个一尊度目，对吧？对。那也可以认为每一站都是要赞美一尊度目，也可以这样想。但实际上来说的话，就是在赞美本尊路度目一尊。那么其实在本尊路度目跟21尊度目都是本体是一体的。那么在众生各种痛苦要需求的时候，要救济众生的各种的这种痛苦的众生的时候呢，就是显现出各种不同的这样的样式，而出现在众生的前面，以这样的一种情况也可以这样讲。就像比如说我们在那个莲师八变啊什么，都是一样的，本尊就是莲花生大师。一个，然后呢，就是在本体上来说的，一切诸佛菩萨都是一体的，所以没有什么特别的，就是区别，就是说真正的这是金刚萨埵，这是莲花生大师，这是绿度目，这是白度目，这是黄度目，这是红度目，这些实际上就是一尊佛。那么从我们众生的这种分别念来说的，那可能就是可以就是把它分为是很多的这个本尊，这样去可以想。那当然这个方面来说，我们经常就是要讲到，经常听到的就是文武百尊的本尊100尊也好。那么在文武百尊的整个的坛称的一个本尊来说的，不止100尊，就是更多的这个本尊，这些都是本体是一尊的就是普贤王如来。那么一切诸佛菩萨都是以普贤王如来那么就是相当于可以说是分顺出来，也可以说是一种显现出来的一些显化而已。那我们今天呢，就是要赞美路度目呢，就是在赞美本尊路度目的面目庄严，相貌美丽而散发出慈悲与智慧的光芒的这个方面的功德那么相当就是今天就是赞美一个人的话，都是要不就说你长得很好看，或者是你长得很帅，或者是你个子很高，或者是你很有气质你鼻子特别好看，或者眼睛特别好看，会等等各种各样的说法嘛，对不对？那就是讲一个人的好，那就是他智慧很好，或者是他人格很好那他很有智慧，很有学问那他的技术很好，等等各种各样的那种赞美一个人的方式嘛。就像这样，我们今天的这个第二礼赞文来说的话，就是21度目的礼赞文当中的，那么就是第二赞是关于本尊路度目的脸然后它的庄严，它的圆满，而且这里面也是有提到，就像我们用时间的那种语言来讲到，也是要讲到本尊路度目的精神跟慈悲智慧都有在，就像一个人的话，就是有讲到他的个性一样的，不光是讲到他的脸，也有讲到他的那个个性，也讲到他的这个悲心感，他的功德庄严的部分都有讲出来。然后呢，就是在以这个方面来就是赞美他。然后呢，像那个他的脸呢，就是相当就是在圆满的然后就是一个形容词来说到，就像那个月亮一样的。那么月亮是有很多事件呢，就是我们看起来月亮的时候，就是月亮的形状不一样嘛，然后颜色也是会有一些不同的。因为月亮的颜色为什么看的不一样呢？有形状当然就知道，从初3到15到29号等等的这些一个月的每一天的这个月亮的这个，我们看到月亮的时候就，那么在比如说今天的晚上8点钟的时候，在月亮在哪个位置，那明天晚上8点钟的时候肯定不在那个位置，而且是形状也不一样。所以每天看它出来的时间不一样，同时呢，从我们这个地球上看过去的时候，它的这个怎么说呢，形状也不一样。因为那个呢，就是我们看到的，就是它的那个亮的那一面
那么在看到的那个形状不一样的情况下，那我们当然也可以就是选择，就是在这里面呢，就是第一个就是李靖秋季明朗也，所以就秋天的，就相当我们就是顶礼是在前面，我们就是说南无阿弥陀佛，就是顶礼或者是礼敬跟南无都是一个道理。那么就是礼赞的意思，敬礼就是要很尊敬的，然后就是顶礼那么很尊敬的顶礼的对境是谁呢？对境是本尊如度母，但是先没有直接讲如度母，然后前面就是先写它的那个形容词。那么它比较那个，就像什么样的？就像一朵花一样，或者是就像太阳一样，或者就像月亮一样，就这样的一个形容词里面。本身呢，就是在于我们藏文里面来说的，就是21度母的礼赞文呢，它是一个非常它的用词是非常美的相当就是我们知道那种修辞学嘛，对不对？对。就是我们要写文章的时候呢，就是必须得要用很多的内容，但是呢，它就是有配很多那种修辞的这个非常美的，然后就是非常好听的那种词语来搭配。